嗨，大家好，这次要处理的剩菜是鲑鱼还有葱蛋。我最常用的方式就是煮成意大利面。每次我在清冰箱的时候都觉得，我这样用一餐，如果是叫外送的话，可能就要200多块，然后再加什么服务费跟外送费，至少要省250的，划算到不行。我都会非常感谢没有偷懒的我自己。你也常常清冰箱下厨吗？那我跟你讲，你真的是完成了，好像太大盘了。煮给自己吃就是不在意摆盘，省钱就是爽，赞啦！